昨天我们的镜头带您看到屏东林边的黑珍珠莲雾受到台风的冲击，现在产量大减。而今天我们要继续来到高雄的旗山，这里以前被称为香蕉王国，但是现在广达几百甲的香蕉园不但果树全部灭顶，还布满了漂流木。农民看到堆得比人还要高的泥沙，完全不知道应该如何下手清理。莫拉克台风那天旗尾溪溃堤，旗山的香蕉园全部灭顶。一个月过去了，果园还是布满土石和漂流木，农民欲哭无泪。都看到安尼吼，来看到人都戆去啊啦！啊，戆去嘛，唔知要想讲，啊，这嘛唔知要安怎用？就找其他个定情安尼，啊，这要定情吼，困难啦，啊，一两年都未当种啦。旗尾地区是旗山香蕉王国的核心地带，果树密集，初步估计至少有300甲的香蕉园受损，全串的香蕉来不及成熟，果树也都死光光。虽然有大卡车进进出出，不过漂流木和堆积的土沙实在太多，怎么清都清不完。农民说，香蕉要结果至少要一年的时间，如果不赶快复耕，恐怕连明年都没有收入。你若做袂哩，无分爱予农民那个选择。看你一份地偌济，伊来伊要改要算，安那会使袂？安那袂使，你都要政府请两下两个方案，最近嘛两个方案啦。县政府农业处来委托了，阮是代工以700万，当然阮是以这部分清了，阮当然阮都会听见，好听。按县政府这边的指示，阮才过来做。林务局4000万的漂流木清理预算快要用完，高雄县政府编列700万的清理经费，大约只能施工20天。农民希望政府拟定配套措施和补助，开放民众自行清运，让他们赶快复耕，才不会让损失不断扩大。记者曾凤凤、昭全高雄报道。